是要记住，永远记住。是的，只要记住，永远。这是为你盖的宫，所以叫做馆娃宫。嗯，我才不相信呢，大王会专为我盖个宫？你宫算得了什么？你要五谷，我都给你。可是眼看夫差对你如此恩爱，假如换了我的话，也许会爱上夫差。朕君今吾立志灭吴，此人不死，必为大敌。国事如此，就是大王心里的花言巧语。伍子胥，